狗眼看中国，中国天天讲。今天是2019年5月3日，狗狗向大家问好，狗哥也向大家问好。今天呢，想聊一下有关台湾的话题，主题呢是习近平武力统一台湾的时间表。这个话题迟早呢都要聊，而且呢以后肯定还会聊很多次，因为这是绝大多数中国人、海外华人、台湾人都很关注的一个话题。那么今天为什么要聊？是因为最近这几天有这么一个事儿，这个事儿是台湾的《中国时报》报道的。报道说呢，就在最近有一个突发事件，就是台湾空军战斗机与大陆解放军的战斗机相遇。那么呢，在这个过程中，台湾空军的战斗机发射了一枚干扰弹。《中国时报》的报道说呢，是一个知情人士，也就是熟悉内情的人向他们提供了这个消息。但是呢，这个消息源没有说这件事发生的具体时间，也没有说具体地点。这个知情人还说，当时台湾空军飞行员发射这个干扰弹是一起意外事件，也就是说不是故意的。咱们首先来分析一下这个事件。台湾空军的战斗机与大陆空军战斗机相遇，这个大家都比较熟悉，因为这么多年来大陆呢一直在做针对台湾的所谓的军事准备，也就是说不放弃使用武力来解决台湾问题，特别是最近几年，这个军事准备的力度明显加大。比如说，解放军的空军一直在沿着台湾海峡的中线，也就是大陆和台湾之间默认的军事分界线，沿着这条线在飞行。在不久之前呢，还有报道说，大陆的战斗机呢一度越过了这条分界线，到了台湾这边。另外，这两年又开始了所谓的绕岛飞行。往往呢出动十几架甚至几十架战斗机呢围绕着台湾岛飞行。这些举动啊，一方面是解放军的训练，为军事打击台湾进行训练，另一方面呢也是一种示威和威慑，向台湾方面施加心理压力。那么台湾方面每次解放军的战斗机沿着海峡中线或者绕岛飞行时呢，台湾空军都要出动战机进行跟踪监视，这个呢也是国际惯例。所以呢，两岸的战斗机在空中相遇算是很正常很常见的事儿。这次事件的特殊之处在于擦出了火花，也就是台湾空军的战斗机发射了干扰弹，这个呢是前所未有的情况。那什么是干扰弹？熟悉军事的朋友们都知道，这是飞机上装备的一种被动式的防御武器，是用来防止遭到这个导弹攻击的。各个国家的军用飞机上呢基本上都有装备。在实战中，如果飞行员判断自己的飞机要遭到敌对方的导弹攻击，那么呢就会释放干扰弹。干扰弹的作用是扰乱对方导弹的攻击目标，让对方导弹偏离自己的飞机，从而保护自己。这个呢是干扰弹在实战中的作用。那么回到这起事件，可以确定的是，台湾空军的战斗机当时正在执行监视大陆战斗机的任务，但是呢却发射了干扰弹。而那位提供消息的知情人士说呢，这个举动是一个意外，不是故意的。那怎么来进行解读？我想呢可以有两个方面。第一，有可能是台湾战机飞行员的一个误操作，可能呢是他当时错误判断了大陆战斗机的意图，认为对方已经用雷达锁定了他，要发射导弹来攻击他，所以呢发射了干扰弹，这是一种可能。那可能会有朋友认为，监视大陆飞机不是台湾空军飞行员经常执行的任务吗？那为什么还会这么紧张，出现这种误判？这个还真有可能是当时的实际情况。因为对于战斗机飞行员来说呢，每次升空其实都是按照作战任务的标准来执行，这个呢在任何国家都是一样，没有说呢上天随便飞飞的。如果不是这个标准，那这个国家空军的水平肯定很烂，真实的战争到来时肯定会一败涂地。刚才说的第一种可能就是台湾战机飞行员的误操作，那么第二种可能就是当时台湾战斗机真的是被大陆战斗机用雷达锁定了，台湾飞行员呢按照标准的作战程序释放了干扰弹。如果实际情况是这样，那大陆战斗机就是采取了一种挑衅型的动作，需要强调这种动作呢是很危险的，很容易擦枪走火。
向媒体提供消息的知情人说呢，这个举动是一个意外，不是故意的。可以肯定这个知情人呢，应该是来自台湾军方，来自台湾空军。另外呢，媒体在报道这个消息之后，台湾国防部的发言人进行了否认，说媒体报道的都是假消息，说呢，国军依照战备规定派战机执行监控、警告、驱离任务，没有发生过这种事儿。所以呢，可以看出，不管是这个消息源，还是台湾国防部的公开表态，其实呢，都是在淡化事态，不愿意这个事件继续发酵。也就是说，台湾政府方面不愿意台海地区的紧张局势继续持续下去，不愿意与大陆军队之间的紧张态势继续升级。那这个可以说是台湾方面的一厢情愿。在节目的开头已经说了，最近这几年其实是大陆一直在加大对台湾的军事压力。中国有句古话，树欲静而风不止，大陆呢一直没放弃武力解决台湾，并且呢一直在加大军事压力。这样的话，台湾怎么可能会期望出现缓和的局面？除非台湾的国军愿意向解放军缴械投降，那么我想这个可能性很小。大陆一直在加大对台湾的军事压力，那会不会真的军事攻击台湾？什么时候动手？这是今天咱们要聊的主要话题。大陆方面，无论是叫对台军事准备也好，还是叫武力统一台湾也好，反正这种计划和准备一直都有。太早的咱们在这儿就先不说了，只说一下大陆领导人习近平上台以来的情况。现在大家都认可习近平是一个要比肩毛泽东的中共领导人，所以呢，在台湾问题上，他的思路跟前几任中共领导人，包括胡锦涛、江泽民甚至邓小平都不一样。在江泽民和胡锦涛的时代，在军事应对台湾问题方面，他们的思路基本上都是被动的，就是防止台湾公开宣布独立，就是如果台湾废除中华民国的旗号，废除中国的旗号，宣布成立台湾共和国，那么就可能不得不动用军事力量进行应对。所以这是一种被动式的军事应对策略，台湾不动，解放军也不动，只要现状能够维持，就没必要使用武力。采用这种策略主要是因为解放军实力不够，特别是在海空军方面，当时可能都没有对付台湾海空军的实力，更不用说如果要侵犯台湾，那么美国肯定会介入。面对美国海空军，解放军那更是一点的胜算都没有。所以呢，在江泽民、胡锦涛时代，军事方面采取的是一种被动的，但是很现实的策略。进入习近平时代不一样了。首先呢，在政治抱负上面，习近平比江泽民、胡锦涛都要强大。从他的一句名言，竟无一人是男儿，这个呢是他在苏联解体的问题上说的，可以感受到他在重大问题上的一些心理状态。解决台湾问题，江泽民、胡锦涛都没有时间表，但是这个问题肯定在习近平的时间表上，这个呢肯定是他的中国梦的一部分。而且呢，他废除了国家主席的任期限制，在他看来，解决台湾问题，大陆统一台湾肯定要在他担任中国领导人期间来完成，这个呢肯定是他的雄心壮志，是没有疑问的。另一方面，进入习近平时代，中国的军事实力特别是海空军力量显著增强。中国大陆的网友呢特别喜欢用下饺子来形容中国海军力量迅速强大，也就是说新型军舰的下水服役的情景呢就像是下饺子，噼里啪啦的很多也很快。你看，像中国的第一艘航空母舰辽宁号已经服役，并且呢有了作战能力，第二艘航母呢也快服役了，另外中国的第一艘万吨级的驱逐舰也服役了，还有更多的中小型舰艇。当然有人可能会对解放军的实际作战能力保持怀疑态度，但是呢最起码在纸面上扳手指数一数解放军海空军装备的数量和质量，那已经是世界上第二强了，这个呢肯定会给习近平增加了不少底气。所以无论主观上的意愿还是客观上的实力，习近平呢都有理由相信他能够解决台湾问题，他也必须解决台湾问题，唯一的问题就在什么时候。
2017年的时候，当时有美国媒体报道说，解放军已经完成了作战计划，要在2020年前武力统一台湾。现在看来呢，这个消息呢不靠谱，明年之前大陆武力统一台湾的可能性非常小。但是呢，武力攻打台湾的军事作战计划，习近平的抽屉里肯定是有了。最近这几年，解放军的这个军事装备、军事训练肯定也是按照这份作战计划来准备的。那么什么时候对台湾动手，我认为取决于几个方面。第一，中国经济形势的发展。现在呢，中国的经济形势其实很不明朗，在这种情况下呢，习近平不会决定对台湾动手。因为经济发展如何啊，关系到中共在大陆执政的合法性，这个问题比台湾问题要重要的多。在接下来的几年里，如果大陆的经济明显向好，那么就会给习近平更多解决台湾问题的底气。如果相反，就是如果以后大陆经济明显转差，那么也会促使习近平解决台湾问题。第二呢，我认为取决于新疆的局势。我们知道，在新疆党委书记陈全国上任之后，针对穆斯林族群采取了前所未有的高压态势，甚至建立了大量的集中营，关押了至少几十万穆斯林，企图呢将他们汉族化。我认为这种局势不可能持久。如果以后新疆的局势出现一个爆炸性的变化，那么习近平呢就不大可能再对台湾动手。也就是说，如果新疆着了大火，那么也就不大可能在台湾再放一把火。那么相反的情况，假如说在未来5年或者10年，新疆能够维持现状，那么就会给习近平解决台湾问题增加底气。第三，就是台湾内部的变化。最近的一个新闻，大家可能都知道，就是郭台铭这个台湾商人准备要参加明年的台湾总统选举。这个呢，在这儿我不多说，我只说一个结论，就是郭台铭这个举动肯定是与中共沟通过的一个结果。他参选台湾总统肯定是得到了习近平本人的支持。那么这传递了一个什么信号？就是习近平呢还希望通过另外一个途径，也就是通过扶植代理人来控制台湾，最后统一台湾。在这儿呢，咱们不谈他这个想法的可操作性，从他的这个举动可以反映出一点，就是对当前的习近平来说，通过武力手段统一台湾并不是迫在眉睫的事儿，在未来2-3年甚至4-5年都不在他的时间表上，他还可以等，反正他现在也没有任期限制，有的是时间。那么就像前面所说的，他具体要等到什么时候，主要是看大陆经济的发展，要看新疆局势的演变，可能呢还要看国际上有没有什么突发的状况。反正呢，作战计划就在他的抽屉里，他随时可以拿回来交给解放军去实施。好，我们今天要聊的就是这些，祝大家周末愉快，咱们下期见。